你干嘛？我要你给我充电，我没电了。嗯，你是我的充电宝。真的有电了，回房间睡觉。不，我要和你一起睡。我，心月，在这里睡可以啊。回你房间睡觉去。不，我就要和你。哎呀，你说的睡跟我说的睡从来就不一样。回屋睡觉。睡不着。啊，我陪你。心月，你是怎么会看石头的呀？我可以看到石头里的颜色。这么好的天赋，不做珠宝猎人可惜了。什么？珠宝猎人是什么？我可以做猎人。没什么，没什么。对了，我特别好奇。你就不想家吗？已经出来了这么久了。想家呀，可是我要把你给带回去，还有星星石。如果星星石已经被……但是我是不可能跟你回你家的，就像你不可能一直住在我家一样。我们是不一样的。那我就跟着你，反正要住在一起。你还记得小王子遇到狐狸的时候，狐狸说什么吗？我的生活很单调，我猎杀鸡，人猎杀我，所有的鸡都是相同的，所有的人也是相同的。我已经感觉到有一点厌倦。你别烦我，这忙着呢。你就告诉我心月什么时候回来，我就不烦你了。一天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再打电话给我，你信不信我让情书让你的手机远程失控，让你再也打不出去。谢娜，你也别怪我没提醒你，就你这脾气，最好收一收，否则会带来霉运的。一天吗？嗯，先别管他了。对了，你再跟我说说今天的流程。简单来说呢，我们都遇到过一个红灯，然后一路红灯的情况。如果是一天的话呢，他会把这个归咎于水泥出行不利，但实际上就是交通管制，其实就是一个数学题，通过计算车速、各路段间的距离，再结合实时交通状况进行测算，最终呢，对红灯的起止时间得到一定的规律。哦，我明白了。我们今天要做的呢，就是让董云熙到盛夏珠宝的路上一路都是红灯，而高振赫去盛夏珠宝的路上一路都是绿灯。对，这样呢，我们就能把丢掉的时间追回来。出来了。他们出来了。
9035528。好吧，我查过了，高振赫不在这个航班上，下一班飞机20分钟以后落地，我们怎么都比他快。怎么开的车？你看路啊！对不起，老板。怎么开的车啊？先处理。我走了。怎么着，兄弟？你怎么骑的车呀？你怎么开的车吧？我看你这像碰瓷儿的吧你啊！我这可有行车记录仪啊！仔细往回倒，看看有没有事儿。不行，上医院吧。行行，上医院吧。什么？红灯了，大哥。哎，你快点儿！红灯了，我也没办法。等一下。喂。记住，严格按照我发给你的路线还有时速来走。好的。再遇见红灯你就闯，我给你加钱，好不好？不是钱的事儿，要扣分的。师傅，你再快点。好。你别光好啊，你才60迈。这路段有测速，不能再快了。哎，快，你抢这个灯啊！抢什么灯啊？黄灯，要停车的。哎，你怎么老是红灯啊？我也没办法呀。红色线路是董云溪，我们现在只要按照绿色线路走就可以了。现在下个路口直行，前面直行，下个路口左转，直行。哎。惊喜吧。